it's been a confusing time. Things I never know I can learn. Things I never know I can give back. 想不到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，电话不接，你正在做什么？一个人该如何去对抗寂寞？如果领悟我做错了什么，如果可以倒带到那分钟，是不是你就会留在我身边，毫无保留。一旦被掏空，再多幸运的占有，结果也无法填空，差一点就能兑现的梦，我们却顽固冲动，反复向冲动的走，只想永远牵着手，只想一起到最后，可为什么自己爱过就知道。